我跟你们说，养这种小东西绝不能太宠溺。早上帮我把讨厌的台灯咬烂了，我连句谢谢也不说，给自己做个早餐，做好了，突然没胃口，先放在一边，然后我就做我自己喜欢做的事情，根本不用考虑他的感受，居然敢偷吃我的早餐，我直接把餐盘收走，一点都不留给他。上个月水费太贵了，他不配洗澡，拿点开水给他擦擦嘴巴和爪子，烫死他。